怎么了？你踢到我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扶你起来。这张床其实挺大的，够两个人睡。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我允许你上来。青青，小周，该起床了。妈，马上就来。快点啊，早饭要准备好了。营养专家说了，每天两个鸡蛋，蛋白质才充足。你们俩一会儿多喝了啊。自己惹的麻烦，你自己说。妈，嗯，我今天早上还得开会，我得马上走了。哎呦，来得及，再忙早饭总要吃的，快坐下。是啊，阿姨把早饭都做好了，吃完再走。最近天气干燥，喝点鸡蛋水，去火消肿，美容养颜。哎，你这孩子，这纯天然的东西，你至于那么恶心吗？妈，啊！我约了投资公司8点钟开会，再不走真来不及了。青青，你就替我多吃点啊！哎，那你真走了？这孩子，哎，小周他没口福，我把好东西都留给你。青青啊，这里面有红枣、雪参和天麻，都是特别补的东西。喝了啊！这会不会有点太补了呀？一看你啊，就知道体虚，一定要多补补。快喝了，凉了就行了。好的。
星星啊！哎，阿姨！老天爷，阿姨为什么非要在我干丝线的时候来？青青，哎呦，你都花了那么长时间了，很辛苦的。来，吃点水果。谢谢阿姨。别客气。阿姨，你早上起那么早，用不用去休息一会儿？不用不用，我跟你待在一起啊，就是最大的休息。啊，你不用管我，你忙你的。啊。阿姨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啊，我就想问问，你什么时候忙完，咱们俩一块去逛街好不好？好呀。那我在外面等你啊。好的，阿姨。怎么办呀？青青，你快看，这衣服是不是很可爱？啊，哎呀，可惜我买了也没人穿。要是我能早一点有个孙儿就好了。阿姨，要不我们先去买点晚上做的菜吧？好。青青啊，你以后呢要多吃点海产品，什么海参呐、墨鱼啊什么的，都要多吃点。我不太喜欢吃这些。青青，你可不能太挑食了。我在文章上都看到了，这些海产品里面有什么精氨酸、碘铁钙什么的，这些可是对备孕的女人最好的补品。阿姨，那个我去看看哪里有什么那个洗衣液。哎，青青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刚才看到一个杯子特别好，我想再去看一看。你帮我结一下账啊，这是南州给我的副卡。密码你知道的吧？我当然知道了。我去去就来啊。快去快去。喂喂，你银行卡密码多少？赶紧告诉我，快！你在做梦吗？你妈让我刷你的卡，密码再不告诉我，咱俩的事就暴露了。短信发给你。哎，还有啊，陪你妈妈逛街这种事得额外加服务费。喂，喂。小姐，你要结账吗？结。